的。对，可以的。大祥。你会弹歌，对对对 对，我会弹歌，对对，你会弹哈。我在这部电影中饰演的角色是白灵，她是一名教师，我觉得她在这部电影中是一个正能量的传递者，也是一个希望的探路者。跟江疏影对戏是非常有趣，她非常的平易近人，她在戏里面也是演一个老师，有一点像朋友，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。黎言他，黄言他。我觉得那个把纸巾打开一点。我觉得青云哥和廖老师在表演上给我很大的帮助，他们会很耐心的教我，因为对我来说，可能我还是比较经验比较少吧，有些戏的时候不懂得去怎么样去释放自己的情感，他们就会告诉我很多他们的经验。逼走用这招，你再走了以后，没有跟他合作之前，他给我的感觉非常的阳光，跟他接触了之后更阳光。神经病。如果跟他合作这样有情感的话，应该会很多女生很羡慕我吧。